现在示范的是洗喷油嘴，来看一下这边这个接头要换掉。那我们今天选用的车子是光阳的 V2， 新款的光阳的 V2， 光阳的金牌 V2， 对，好，这是连接的方式。那因为光阳的车系它用的是快拆式的接头，所以你必须把这个接头做更换啊，油管的地方，好，看一下油管的地方，把它夹起来。好，这个是连接的过程。那光阳的车系要注意一下，光阳的车系的地方，因为这个地方，前面土厨要拆起来，土厨这地方记得要拆掉。那都安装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就一样把它发动。这样子近袋这一瓶的药水洗完就可以了。